社区关系处采取全民诚信教育策略，结合面对面接触和媒体宣传，争取市民持续支持反贪工作，并对贪污祸害保持警觉。面对面接触方面，我们在各分区设立办事处，深入社区推广廉洁，并接受贪污举报及查询，亦会向各政府部门提供恒常的防贪培训，和不同行业携手推动商业道德专业操守，提供不同类型的培训资源。我们会走进学校，向各个学习阶段的新一代年轻人灌输正面的价值观，传扬诚信文化。多媒体宣传方面，社关处透过不同的媒体平台，以新颖手法多元化的内容推广廉洁，又会制作电视剧集、网上节目及宣传广告，扩阔社会的接触面，宣扬廉洁信息。